为了保护女儿，父母将她囚禁在了一个不足10平米的机器里，就连每天给她配送物资时，他们都会离得远远的，不能有任何接触。因为女儿从小就患有败气症，只能呼吸净化舱过滤后的空气。本以为要一辈子都待在这个大棺材里，没曾想意外却来了。这天净化舱竟莫名的亮起，更可怕的是，他们透过玻璃发现街道上突然涌出一股红色气流，而这些气流都是从城市的下水管内排出来的，不慎吸入者却不倒地不起。正在街上的父亲一脸懵逼，可没等他走两步，就看到一团更大的气流正朝这里涌，只是一个愣神的功夫，就已经要心息之内起了。大街上瞬间乱成了一团，男人也拼了命的朝家里狂奔。赶回家后，他急忙拉走了窗边的妻子，下一秒毒气就瞬间不破了窗户，而且他们还无孔不入，直接透过缝隙渗进了家里。好在女儿有净化舱的保护，男人将其调成省电模式后，就赶忙拉着妻子迅速离开。看着毒气正急速往辐射，他们只能向更高楼层奔去。最后夫妻2人来到了底，这家住的是一对善良的老夫妇，并未为难就将他们放了进来。母亲赶忙拿出对讲器询问女儿的情况，得知无事后这才长舒了口气。随后几人来到了阳台，看着脚下可怕的一幕，他们说不出话来。但这还不是最可怕的，接着男人爬上了屋顶，放眼望去，只见整个城市都被毒雾笼罩，看似人间仙境里面却暗藏杀机，而且毒雾导致全城断电。女孩在净化舱虽无大碍，但备用电池的电量压根撑不了今晚。于是男人准备憋气到楼下为女儿换电池。他来到楼道后试探性的挑起一缕烟雾，虽然气体无色无味，但确实有毒。而更换电池来回一趟就要10多分钟，一个人根本憋不了这么久。这时男人突然想到，楼下有胡大爷家中常备着氧气瓶，为了女儿的安危，他决定沿着水管冒险爬下去。就在要进入毒雾时，男人也吸了一大口气，随后他憋着这口气，没多久就来到标处在楼房。破开窗后，他成功进到了大爷家中，刚要搜寻，就看到地上躺着一个人。男人快步上前，发现正是邻居大爷，不过却已经没了呼吸。男人没时间伤感，因为自己也快坚持不住。而更糟的是，大爷平日都随身携带的氧气瓶，此时却并未在附近。男人慌了，赶忙拿出手电筒四处搜寻，然而来来回回把这都翻了个遍也没找到。就在男人马上就要窒息时，终于在一个角落里找到了氧气瓶。紧接着他不敢耽搁，赶忙戴上了氧气罩，接着又迅速拧开阀门，终于在最后一刻吸上了氧气。缓过来劲后，他将多的一个氧气瓶装好，正要离开时，却突然听到卧室传来声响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男人高举起锤子打开了房门，这才发现原来是只小狗。可奇怪的是，小狗不仅没事，还特别兴奋。难道动物对毒气免疫吗？但很快看到的一幕就否定了这一推论，因为房间里的狗妈妈却死了。虽然疑惑，可男人没时间多想。紧接着他来到家中，成功给女儿换上了备用电池，还带了一些生活物资，为了多长些电池备用。随后他又来到了楼下，只见寂静的街道上尸横遍野。看着他们口吐白沫，死相惨状，男人不自觉地捂紧了氧气罩。随后他钻进车下，收集了不少的备用电池。就在男人准备离开时，却突然听到了一阵哨声。他好奇地走了过去，只见一支庞大的队伍途经到这里。男人上前询问，才得知原来他们是军队派来转移幸存群众。如今整座城市都已沦陷，上层决定搜救一番后就实行封城。说话间，队长看男人带着氧气瓶简陋，还拿出了一个纯氧的气瓶给他换了上去，接着又招呼男人快点跟上大部队。可男人却不能走，因为他的家人还在这里。队长无奈，但也只能转头离开。这时男人却又叫住了队长，请求再要一套氧气装备，还将女儿的病情讲给了他听。虽然装备无比昂贵，但最后队长还是又给了他一套。回去后，男人惊恐地发现毒气的高度还在逐渐上升，继续待在这早晚要被毒死。他们必须带着女儿逃离这里，而女儿只有穿上太空服才能出来。可太空服远在市中心的实验室里，但此时夫妻2人就女心起了，决定冒险去找太空服。得知父母要前往市中心，女儿请求他们去看下自己的朋友，朋友跟她一样也患有败气症，而且父母还常年不在家。对于女儿这个要求，他们果断拒绝，因为现在这个处境人人自危，他们没有义务去帮别人家的孩子。谢电浪费。夫妻2人无奈，但最后还是答应女儿顺路去看一下。可奇怪的是，他们来到男孩家后，发现里面并没有人。由于氧气快要见底，2人也没时间多想。接着他们很快就来到实验室，并顺利找到了太空服。随后拿着箱子，2人正要离开，不料实验室却爆炸。好在没多久他们就苏醒过来，可男人却突然觉得喘不上气，这才发现原来是氧气管断。现如今只有一个氧气瓶，夫妻2人只能交替着来回使用，还要拎着沉重的太空服。他们一路走走停停，不知过了多久才上到了最低层。更糟的是，这瓶氧气也快要见底，这样下去2人都要死在这里。于是男人决定让妻子先回去，自己随后会想办法回家。妻子万分不舍，因为她知道没了氧气瓶，丈夫九死一生。但一想到家中的女儿，她还是强忍泪水离开了，却没曾想这一别竟是永别。为了节省氧气，妻子在街道中狂奔，可不料氧气还是没撑到她赶回家。时间紧急，她迅速脱掉氧气瓶，接着又死死屏住呼吸，艰难地拖着箱子朝最顶楼爬去。
好在终究是赶了回来，可没曾想接下来看到的一幕却让他比在毒气中还要窒息。只见太空服被刚刚的爆炸给烧了个大把，忙活了半天却是竹篮打水一场空，女人绝望至极。另一边，男人还在顺着屋顶往家赶，却在一处天台上看到了一个死人，这么长一道血迹，明显是被人给杀害了。男人看了眼血迹，壮着胆子朝里走去。里面果然有人居住过的痕迹，除了物资，竟然还有罐氧气瓶。他又打量了一番，确定附近没人后，随后直接把氧气瓶背起，准备借此回去。还没等他走出大门，一个身穿警服的男人就走进来，并警告他把氧气瓶给放下。男人却一语识破，这罐氧气瓶根本不是他的，而是这个警察靠手里的武器抢过来的，还为此将其残忍杀害。见被戳穿，警察也决定不装了，右手缓缓摸向了配枪，不料这一幕却被早有防备的男人看了个正着。他戴上氧气罩，就把警察推下了毒物池。随后两人扭打在一起，这时手枪不慎掉到了地上，警察想去拿枪，却被男人从身后死死抱住。没有氧气面罩的保护，没撑3秒他就有了盒饭。男人心里却没有丝毫喜悦，他知道自己不狠下心，那躺下的就是他了。他站起身后，迅速朝家里赶去。这边正等他回家的妻子，却突然发现女儿净化舱内的电池即将要耗尽，丈夫不在家，她瞬间没了主意。可又过了好一会，见丈夫迟迟未归，她决定铤而走险去为女儿换电池。这楼道内致命的毒气，女人深吸了一大口气，接着毫不犹豫地钻进了毒气里。她跑得飞快，可再快也比不上无孔不入的毒气。见母亲下来竟没带氧气面罩，女儿在净化舱内焦急万分，可母亲却没时间跟她解释，迅速为净化舱换上了备用电池。看着亮起的仪器，她这才如释重负。但最后临走时，女人却好像预感到了什么，反倒不急着上楼，开始深深地注视起自己的宝贝女儿。最后在女儿的不断催促下，母亲这才不舍得离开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男人才终于赶来。然而看着面前的一幕，他却愣住，不敢相信的慢慢靠近。可随着距离越来越近，男人厚重的氧气罩下也噙满泪水。看着躺在楼道里早已没了呼吸的妻子，他再也绷不住。然而逝者已逝，生者必须坚强。不料还没等男人振作起来，女儿的声音就从对讲机中传来。男人知道瞒不住，也明白这种事必须由自己来说，可话到嘴边他却迟迟开不了口，因为他不愿承认妻子已经离世。最后男人走到阳台，才把死讯告诉了女儿。女儿听完，默默地蜷缩在角落里，迟迟没有出声。她第一次感觉到自己是个负担。没多久，家里突然发生轻微地震，原本只是缓慢升高的毒气，此时开始大幅度上升。马上这里要彻底沦陷，男人决定再次出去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多找几件防护服给2位老人。老人却笑着摇了摇头，因为他们的寿命本就无多，不愿再浪费属于年轻人的资源。最后他拉着痴呆老伴的手，悠然地上了路。土饭老卷于我西里角比人说速光结法也盘超死，岂可虚言及雨水为天上，好皮可好皮。这边男人幸运的在一辆卡车中为女儿找到了一件最高级别的防护服，由于担心赶回去太慢又酿成大祸，他在路边找了辆电驴开了回去。然而毒气中能见度极低，外加上男人开的飞快，下一秒一个小男孩竟突然窜出，男人躲闪不及，身体直接被甩飞，不料头还磕在了铁桶上，接着便直接晕了过去。醒来后已经不知过了多久，他拿着对讲机一瘸一拐喊了女儿一路，可对面的女儿却没有一点声音。一想到女儿可能已经死在了家中，男人双腿一软，再也不能向前迈出半步。他绝望地靠在车上，准备默默等死，却突然发现白雾中好像走来2个人影。男人不敢相信地站起身，而接下来的一幕他仿佛如做梦般，只见女儿竟活蹦乱跳地跑过来。原来他之前要寻找的小伙伴家里的净化舱早已没了电，没曾想却意外发现了他们这种症状对毒气免疫。男人听后高兴不已，可下一秒他却揭开了自己的氧气罩，巴铁斯去飞。接着在女儿一脸不解中，男人第一次亲吻到了女儿的脸颊。3、2、3。最后搞笑的是，等他再次醒来，却发现他和女儿互换了身份，这次躺在净化舱里的人换成了自己，而女儿无一883。